现在我觉得真的能够跟刘凤姐对戏，我觉得我可以学习到很多。真的没有对过戏，但是你喜欢。真的、哦，你要讲小声一点，我老婆可能会看到。阿姐啊，放暑假妈妈带你去台北玩好不好？那妈呢？阿妈要留在这里做生意啊。那爸爸呢？爸爸回来，阿妈会告诉我们。阿莲在这个戏里面就是一个妈妈，一个小孩的妈妈。这个戏的一开场，那个妈妈已经离开渔村了，她不时不时会回来看她的小孩，她也跟渔村里面的人其实都熟悉的。但是我相信这个妈妈虽然人是离开的，那个心一定是一直还是牵着跟那个小孩子是 connected 的，但是他又卡在要把这个孩子带走的话，阿妈又很可怜，因为阿妈就没有别的亲人了嘛，生下这个孙子嘛，所以其实整部戏里面，我觉得有的那种情感是很多很复杂，但是又很真实。阿婶，我想去你要爹家哦。第一天我就是要骑骑骑啪。阿吉跟他爸爸其实他们两个有一种莫名的化学作用，我不懂怎么说，就是你看他们在骑车啊那些感觉，你就觉得是有两父子的感觉。你什么时候才要带我去森林啊？我很忙耶，我每天都要出海要捕鱼，我哪有空带你去水。你是也这样说，不愿这样说我自己身为一个父亲，当然对演爸爸这个角色当然是会有一份特别的感觉在。我觉得虽然戏不多，但是我觉得在每一场戏其实对吉爸来讲都蛮重要，因为比如说跟妈妈之间的感情，然后跟妈妈其实是有一点调皮的亲子的情感在，因为短短的一两场戏就要建立到跟妈妈有很深浓厚的母子之情。他自己跟着会开了，因为现在三年半月三起毛球画脸，开心！我觉得真的能够跟刘凤姐对戏，我觉得我可以学习到很多。真的没有对过戏，但是你喜欢。真的，你要讲小声一点，我老婆可能会看到。开玩笑的啦。我出道就是超龄演出，但这是我第一次演到，小小得意一下，我目前演的最满意的一出阿妈。这个剧本是一个很多的正能量跟很多的爱在里面，当时就看到就已经很有兴趣，然后就出来一个想法，就是哇，我觉得我可以让我小孩看这部电影。第二村阿妈无第二村啦，迄钱袂去你袂看啦。那我就帮你穿穿干嘛？自己穿。好看了，好看了。你这么穿啊？穿穿看啦。